助念要敲木鱼吗？敲银磬，不敲木鱼。啊，四个人吧，围在病人的床前，啊，让他听。啊，他如果精神好的时候，跟着一起；精神不好的时候，他就听。24小时不中断了。临终助念时，一定要挂佛像、点香、供水吗？如果有这个环境，最好。那么临命终时，让他听到佛号的声音，看到佛像，啊，他会有印象，对他会很有帮助。助念时，佛像该怎么挂？人在病重的时候，佛像要供在他床这那一头。他躺在枕头上，一睁开眼睛就看到佛像。而不是把佛像挂在他头的这一部分，头的部分他睁开看不到。这个都要懂得了。啊，能够挂个3张佛像最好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他左右侧面的时候都能看到，一定要注意到他一睁开眼睛头怎么转，他都能看到佛像，而听到念佛的声音，提起他正念，不能够引起他的情执，不能够引起他的烦恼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助念时，亡者是否必须盖往生被以及用金刚光明砂等？盖这个往生被光明砂并不重要，真正重要的是自己修持的功夫，绝对不是盖往生被就能往生，不盖往生被就不能往生。那既然是这样子，何必要修行呢？啊，我们多做一些往生背就可以了，我每个人都往生吧。所以这个往生背跟光明砂都是次要的，都不是重要的，重要的是一定要如理如法的修学。那么往这个念佛往生理论跟方法都在无量寿经里，所以诸位细细的去读诵无量寿经，你就明了了。为人助念时，有人请来密宗大德，在往生者头上放金刚砂，弟子只好离开，请问这样是否如法？金刚砂真能超度六道吗？这个金刚砂就跟大杯水一样，真正有道行的人，有修行的人，他加持的，啊，那个才对。啊，如果不是真正他这个功力加持在这上面上，这效果就不大了。如果念的人有口无心呢，那就一点用都没有。啊，所以这个要知道，啊，还是我们中国老祖宗教训我们的话正确，行有不得，反求诸己，啊，不要靠外面的力量，啊，外面的力量啊，多半都不可靠，靠自己的力量最可靠，啊，自己有坚定的信心，像山头这个得癌症的，那是非常非常的严重的事，
他信心能够把那个癌消掉，那真不容易啊。他现在呢，两张照片还留到做纪念，常给人看，一个是在医院照的，一个是他自己啊，自己这个用意念来调节的时候，再照第二张就没有啊。所以这个相信自己，相信别人就错了，还要相信医生开刀保险，他这个生命保不住，所以他是自己意念转过来啊。这个是要用忏悔，忏悔发愿啊，可以转过来。请问往生贝能不能烧？这个事情我不知道啊，你去问问那个造往生贝的人能不能烧。金刚经上所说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，你烧也好不烧也好吧。人断气了未出病，是否需要点脚尾灯？这个灯这是习俗，是世间的习俗。如果依照佛法来做呢，佛法就不需要。依照佛法做也可以。如果不能依照佛法了，不得已也要依照世法。因为什么呢？你家里兄弟多，不见得个个都学佛。你照佛法做，他不同意呀，你没法子，所以还是要随缘。总是家和万事兴。